哦，欢迎大家收看 Castle Totem Cough。我们这次来到的是第六层 Lab Admin， 就是实验室管理部。一出来之后呢，我们在一个这么一个方形的区域，往后右后方走呢，这是第一个秘密地点，然后这是第二个秘密地点。这个音乐呢，应该是Coming of the Storm 的第一关的那个 Remix。这一关呢，我们会拿到一把新的武器，还有一种，还会见到一种新的敌人。首先呢，我本来是推荐这样走的，但是我也推荐大家先去把那个新武器拿了。所以说，我们绕到后面这个双重门来，把它干掉，然后把它干掉，推动右边的这个鹰的标志。这边敌人应该不会被触发了吧？好，完了之后呢，推动这个骷髅的标志，马上就会见到我们的新敌人。就是这个变异人了。变异人在这个 mod 里面确实也是蛮可怕的，所以说不要掉以轻心，是吧？他都出来了，那真好。拿上这个 SDG44， 我们马上就可以使用这个 SDG44， 不过可能稍微晚一点点吧，因为 SDG44 的子弹并不是很多，它需要用到的是这个步枪的子弹。好了，终于来到这边，这两个双重门呢是会同时被触发的，所以我们可以用一用。可以看到打小杂兵的话，这个效果相当的厉害，一下子把他们全扫倒了。我因为子弹比较稀有，所以我一般情况下还是用 MP40 比较多。这些盔甲啊，可以的话暂时先把它留着吧，因为后面有一个地方啊，如果能有盔甲的话优势很大，用得真快这子弹。好了啊，从左边这里开始走，骷髅头是秘密地点，这关秘密地点有15个啊，我要发挥一下我的脑力了，真的是不是那么容易记。然后准备好火焰喷射器，效果还不错。右前方这是秘密地点，里面呢有很多金盔，继续先探索左边。其实这一关也是从左往右基本上就不会迷路，从左往右基本不会迷路。哎，这句话太顺了，我以后多说这句话。好了，到右边这个地方呢，就是我们这边的探索暂时目前为止的地方了，因为这个地方需要铜钥匙，铜钥匙拿到之后呢，这个也是通往出口的一个地方。好了，原路返回。哎，不是这里，记住一开始那个地方有些盔甲啊，到时候要靠到它。这个地方呢也是可以用火焰喷射器，但是我这边就用这个普通的 MP40 算了。哇哦，人好多，因为这些不是拿 STG 的敌人啊，他掉出来的那个卡宾枪呢只有3发 STG 或者是卡宾枪的子弹，所以说这子弹肯定是入不敷出的。好了，这边这个是秘密地点，里面呢有火焰喷射器的子弹，这也是为什么我要用。这里前面有两个敌人，先破戒啊，因为这边呢有一些补给，我想先拿了。然后继续顺着左边走，这个医疗室的通风口呢是秘密地点，里面呢会有一个敌人。好的，那继续顺路探索。这是一个监仓，这个就拿了吧，我觉得我不会记得这里还有一个头盔的。其实双持 MP40 的话还是非常好用的。我感觉我漏了秘密地点，但是应该不会吧。拿到机车钥匙之后呢，这个地方是一个秘密地点，很多的金杯，有没有漏到时候最后要看统计才知道，我自己都不记得现在是第几个了。这里拿上，好了，回头的话应该会遇到一些敌人。好，没有，想多了，不
是这边，后面那些地方拿到钥匙基本上就会有一个门打开，然后遇到敌人。金色钥匙门呢，就是在这边这两个，实际上呢，他们是通往同一个地方的。准备好火焰发射器，火焰喷射器。其实效果并不是很好，而且很晃眼啊，根本看不清楚。好了，来到这个地方之后呢，右前方这个鹰是一个秘密地点，记得这边会有一个，还是这边，这边会有一个人不出来的，里面是一大堆的宝物，还是一样顺着左边探索。这些头盔现在都没掉了，暂时不管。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有点意思，因为这个骷髅是秘密地点。先有这个房间，这个房间呢里面相当多的敌人。打倒敌人之后呢，这个后面会出来很多敌人，所以打的时候要稍微小心一点，要注意后面的状况，并不要只看自己前面的敌人。听到很多狗叫，不用管它，因为等一下再料理这些狗。叫你吵是不是？好了，这个房间里面就是那堆狗了，还有一个卫兵。拿上银色钥匙之后呢，这边呢就会出来很多敌人。就是这个我们不能用通常办法打开的这个门呢，它里面就是藏着这些敌人。拿到银色钥匙之后，那个门就会被触发。好了，继续。没什么太大压力。到现在为止还没掉过血。这里左边有一个手枪牢，不要被他坑了。这个帽子玩起来真的是爽快感非常不错，当你熟悉了之后你爽快感就更好了。好了，这个门呢应该是刚才银色钥匙触发的那个门的其中一边，但是我不太明白为什么那个敌人从来都不从这边出来的，那我就不去管这个事情了。捡一捡子弹。好了，走右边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是银色钥匙门。里面这里有两个敌人。这边左右两个门，我建议探索右边先，因为右边除了敌人之外什么东西都没有了，把它打掉就不用再来了。左边这个门里面呢是一个牢房，还有若干的敌人，还有大部分的狗。这里应该还有一个人的。同样时先不要拿，看到这两个通口的这么一个牢房门了吧？左边这个是秘密地点，是有火焰喷射器的子弹。拿到铜钥匙之后呢，是会出现类似的情况，赶紧出去，这边的敌人都会出来。而且这次是 SS， 所以说比刚才难打不少。最好呢就是在他散出来之前呢赶紧把他干掉。哦，我现在好像想明白了，他应该是从这个门出来的，这个一重门两重门三重门的触发是不一样的那个时机。好的，我们拿到铜钥匙之后呢，就尽可能把血补满。这边不是有些食物吗？我看看秘密地点12个是对的，这关敌人113个，还是非常非常多的。好了啊，那原路返回，不是这边，这边不是原路，谢谢。还记得铜钥匙门在左边吗？对面的左边。这边保留了这么多盔甲，有点浪费啊。把这个枪捡了。只是没想到我自己打得这么好这一次，看来玩过几次。在录的时候感觉完全不一样啊。好了，然后这个地方是一个冷藏库，然后这里呢会看到不少的这个变异人，也是本关最危险的一个地方。我们先贴着左墙走，这里有一个变异人，然后呢通常回头的时候才会有一个。好了，这个地方就是危险的地方了，把它引出来。一般情况下右边会来三个，左边会来一个。左边那一个来了就最好了，这样的话不用担心左边，基本上都是在右边了。这里还有两个。这个排气扇的地方是秘密地点，
面有很多的东西，但是我现在其实不用捡了。这里是一个镜头，我可以捡到一些补给，用一下火焰喷射器吧。但是据我知道，这效果是不行的。来到这边之后，烧啊烧啊烧啊，但这效果就很差，是不是？根本就射不到。它跟 Coming of the Storm 的那个火焰喷射器的命中判定不太一样，这也是为什么它打起来根本就没有什么感觉。顺着这边走走走，这个纳粹万字呢是秘密地点，里面是一个 Uber Arm， 当然我们最后再捡。哦，你哪位啊？哼，看来是我刚才回去捡子弹的时候他跑到这边来，但是我没注意哈。看来说明一个问题，就是不要在这里用火焰喷射器，搞得乱七八糟的。好了，这里就是出口，这里还有一些子弹补给，还有一个外套。最后三个敌人，然后最后一个秘密地点。好了，那现在应该东西都全了啊，就像这样，113的杀敌，15个秘密地点，74个宝物。我先回去捡点子弹，我看这里有吗？有，那就好。反正这些子弹都满了，其他枪基本上不怎么用啊。另外，这个 mod 比较好的就是这个变异人呢，它掉出来的是 MP40， 这样的话会公平不少。因为变异人虽然说拿着在其他 mod 里面掉的是手枪或者手枪子弹，但是变异人的伤害啊，明显不能用手枪来比拟，是不是？差点没回完血就直接过关去了。稍微回头补一个血，刚才在角落的这个地方有一个药包，所以我觉得变异人呢掉 MP40 是比较公平的。论用手枪打的话，明显这个变异人要比 SS 要难很多，是不是？这三个门只有左边这个是真的。可以看到这一关，我们的老朋友变异人又出场了啊！变异人一出场的话，基本上就是可以尿裤子啊，把你吓的。加上这一次的变异人，我觉得伤害比一般的那种德军总部3D 的画本里面做的还要比较可怕一些，所以说后面的日子会越来越难熬啊。这一关呢也是将难度提升了不少。一般情况下，我发现 WSJ 做的画本嘛，从第六关开始才会真正让你感觉到这个难度提升，然后有难度存在的这么一种感觉。前面的那种基本上这个难度都比较低啊，这个到了第六层开始的这种难度呢，就会让你玩的比较过瘾。加上这个 mod 本来的打击感啊、声效啊各方面都做得很不错，所以会有一种很爽快啊，想让你继续玩下去的这么一种感觉。好了，那么第六层到这里结束，我们下次见面是第七层。